多久会上网去看网友给我们的广大的、充满善意的意见？看那个干嘛？看报纸都没时间了，还去看那个网友的留言。所以你不会上网去看这些东西？我基本上我都不看，因为我觉得啊，那种活在台湾做我自己，那我放眼世界。对啊，那我们只要无愧于心就好了啊。那人家不是会对你的，比如说言行举止，还有你的节目内容做一些批判与建议，你不管？哎，我都不管，因为我自己知道我在做什么。中心思想对，而且我是台湾演艺圈、演艺史上唯一一位是不依赖观众掌声过活的。对，当然，无所惧。可是无所惧的。去年的时候，你有一个事情，应该大家反应很大。对。然后那时候你对那个反应是怎么样？我本来是真的都不想看的哦，虽然无数人告诉我说，那个运哥你最好看一下哦，排山倒海，铺天盖地。我说都讲些什么？现代城市美，现代城市美啊，负心汉啊，薄情郎啊等等的。我说这种就清者自清，浊者自浊。了解我的人就了解我，不了解我的人，我也不需要去笼络他们。那个事件呢，其实话说从头，就是说当年录了有台的一个节目，然后卸妆，卸完妆以后，我记得那曲哥也在嘛。卸完妆以后，主持人问我说：“哎，那个你对他卸完妆的感觉是什么？”你想想看嘛，我们身为一个专业的表演人员。现场是曲哥的老婆，谁的老婆？谁的老婆？我们怎么可能去把效果做在人家身上？我怎么会去说 Vicky 怎么样？虽然我知道那样讲会有效果，但是总是不好嘛。我们是不是讲自己人？我就说哇，这个卸完妆跟鬼一样。第一句是，哎，你觉得怎么样？帮我叫计程车。那集我有看到。后来从计程车改成我讲说坐救护车，我讲计程车，好像感觉效果不是很好，所以到了5分钟以后，他说那个运哥，你是不是准备要帮他叫计程车了？我说叫计程车已经来不及了，他叫灵车票。太过分了，直接入殓就对了。这是效果对，啦。可是因为是自己的女朋友，所以我认为他了解，他清楚。因为其实，在别的节目里面，他亏我亏得更凶啦。对，他也是会说我又老又丑啊，什么等等的。他只是说，说实话而已。可是照耀你们这些人。说实话不行。对。没关系，当然有时候实话会很残忍啊。可是老实讲，就算你真的认为我又老又丑，你也不应该说出来。但我不会怎样啊，我也是笑笑的啊，我也是哈。那你觉得他应该坐灵车，你也不应该说出来啊。说出来没关系，那个就是一种讲话 talking show 的一种桥段而已嘛。他聪明的话，他应该听完以后他不要生气，他反而或者是反将我一军，或者反回击我一个更幽默的话出来。对。啊，他也许可以说坐灵车，我都坐灵车，那你就是司机喽。笑点在哪里？好无聊，你自己想对方的没有笑点。哎，等一下，所以那一次那个节目，就是让你们之后所有事件的导火线啊，导火线。其实你们隐藏在内心的恨已经很久了，但是那个只是点燃而已，爆炸。导火线原因是因为他过去新仇旧恨啊。后来那录完影以后，我跟他检讨，我说你不应该在现场这样子跟我翻脸。他现场怎么翻脸的，你知道吗？我知道，我看了。真的打哎，他是那个浴帽，啪这样子。哎，但整个脖子3条痕，大概1个礼拜才复原，回去还贴正光监视膏。复原，所以那段播出来的时候，收视率有比较好吗？当然了，到现在还在重播嘛，已经重播。我还是上个月才真正看到那个。我想说你们又弄啊？哦，应该不是哦。所以我觉得还是值得啦，因为收视率有嘛。那又不是我的节目，收视率有对我有什么帮助？也对。对啊，那只是增加我更负面的形象而已啊。那网友在播出那个又开始发疯了。就几乎只要是有关于有我名字的地方，有我名字的讨论的地方哦，全部就是排山倒海啦！哇，那个留的一个比一个还难听。有没有支持你的？很少。没有就没有，干嘛还爱面子啊？有少数几则，而且都是我自己留的。OK。接下来换小珍，小珍也是对不对？这个小珍对网友的这样批评跟指教，你是多久会去查看一次？我以前有部落格，然后就几乎每天都会上去回。那现在部落格怎么样？因为太气把它关了。没有，不是因为我都会亲自自己回，然后后来就觉得太忙了，而且就觉得没有时间，然后后来就空了，因为我是一个很懒的人。
然后就空了很长的一段时间，就干脆把它关掉。那后来就换瓜哥的部落格，就大家要留言给我都会留到瓜哥那。可是后来瓜哥的也关掉，是因为那时候事件太多了。对，他就有上去说，目前那个我的部落格会关闭一段时间，谢谢大家，就关掉了。那你之前有在看的时候，人家给你的是正面还是负面？通常都是正面的。如果有碰到新闻事件，身体不好啊。对，如果碰到新闻事件才会有负面的这样。那你看到负面，你反应什么？很爽，看看而已。对，就是看看而已啊。因为我觉得，因为其实瓜哥给了我很多的建议，对，很多的建议，因为我觉得这就是艺人的工作之一。对啊，而且我觉得有一段时间你正面应该蛮多，支持你的人很多。不你老公会出状啊，况的时候不会耶。也没有啊。对，没有人支持你吗有？人骂你傻吗？心疼你的应该很多吧？对，但是很多就是我觉得还是有用骂的方式啊。连我部落格都有人来上面来劝我说，拜托你你跟小珍是好朋友，你劝他好不好？对，就会很多这样子的都连我部不要落格都有你去研究那个射物线烧是怎么烧的。对啊，就会有很多类似这样的东西，然后要不然就会也是上来就会讲说什么上梁不正下梁歪啊，难怪有这样的岳父就会有这样的那个这么毒啊，讲这么会这样屁啊。事啊！会啊，然后就是讲，还有人讲说，我老公现在会这样，是因为我爸爸当初跟我妈妈离婚，然后所以报应在我身上。怎么扯那么远？对，就会很多这样子的。没口德了吧？可是我觉得看看就算了，因为我都会常常想说，你怎么不写这个清朝末年的时候这个啊这个那个吴三桂，对对对，列强这样子攻击我国，造成现在的结果。可是我觉得这种看看就算了啦，因为我有时候会想说，这个网友说不定他自己正亲身经历这种事情，或是他家遭逢巨变，然后就上网来发泄一下。那你老公有没有看嘞？他会看，但是他看了他就会心情非常他应该比较理智吧？不会，他心情会很差很差。真的。他会很差，然后就是会很难过，他比我人家融入的，本来是我融到 B 就好了，给他融到 E， 这么大。割双眼皮割成6眼，割6刀啊！对，而且他最好不要看的，因为他是医生哦。对啊。心情不好的时候，我操，那个，对不对？那个病人真的很恐怖。因为他至少不是，因为我觉得这是我们的工作，可是他会觉得说，为什么会是这样？对，那圈委你会干嘛？我不会开机。真的假的？天哪！不是吃下去。可是我现在已经学会关机了。我每天早上起来一定是先打开电脑，然后先看那个我们娱乐圈嘛，娱乐新闻这样，完了以后就进去我自己开的无名的部落格，看这个网友的这个回复，然后再看这个Facebook。是康哥介绍的，看那个正妹有没有就答应当我的好朋友，然后再回去，再回去无名小站搜寻我的名字张克凡，看有没有人讲我什么坏话，没有我才准备刷牙洗脸。你这很被害妄想症。没有安全感，没有。因为我速度很快，啪啦啪啦就搞定。那如果有的话，你就不刷牙洗脸？有的话，先不刷牙。有的话我就把它处理完再去刷牙洗脸。那你会跟他对呛吗？我会。你处理过什么事？就是有网友就是比如说现在有一些口头语说你真的很烦，他就说骂他的朋友，你比张克凡还烦。无聊啊！但他觉得很有创意，然后他自己还在文章里夸奖自己，然后不然他就说请不要再说我长得像张克凡了好吗？拜托，因为他可能有一点发胖。是有一点吗？这个不简单哎，人名可以拿来当形容词啊，历史上没变代名词。你说你这个人很勤快，就表示你很尖的意思。很奸诈。你这个人很陈世美，就表示你很没有，陈世美现在已经换掉了，对，叫沈玉琳。沈玉琳。你这个人很沈玉琳。对啊，大哥，你已经创造历史了。那你后来怎么回他？我就说你怎么呛？我就先去点那个人的照片，看他是不是也有就俊俏的外表跟还不错的皮肤，结果他完全长得像张克凡某咪，就以前有个布袋戏有个某咪，就长得一个很丑，然后我就真的很忍不住，我就想说不要理他好了，不要理他好了，但我最后还是忍不住，我就用我自己的名字上去留言，你放心，你真的长得不像我。
我比较属于就是一团棉花里面有一个针啊，你不来弄这样，然后就会有网友有意见这样子。然后一般这个部落格的原地就是我如果写一个曲没有填词，然后网友就会帮我填词，我有空我就把它唱出来他的词，或网友的词不错，我来帮他谱曲，就是词曲交换的原地。真的，